因为经常性的旷课，所以说他大四下学期他就没有完成他的学业。透过超马的方法，然后自己的愿心愿力，后来儿子也回学校念书了，那也即将就是在明年毕业。其实我多年的咳嗽其实都没有好，那阵子感冒之后又引起的支气管炎，那就很神奇的，我那次回来从音乐会讲座回来之后，就没有再回诊。那我觉得说，其实怎么会那么的神奇？然后超马了解才想说，其实就是我的身心灵不聚合的问题。我觉得说常常会生闷气，然后就是也常常会会胸闷，然后身体就会不舒服。那其实透过这些呼吸法，其实真的让我改善了非常非常的多。那在二十几年，大概20年前，自己的就是在生产血崩，然后之后就是因为大量的输血，那我自己的免疫系统也失调了，那出现了很多很多的问题。那自己因为是那时候是因为紧急开刀，然后就是导致自己就是有一些肠粘连的问题，还有胀气。那其实我在这边其实透过超网的方法，一些呼吸法，其实我也改善很多。那我觉得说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神奇这样子。我的2年前我的大儿子，因为他没有自律，所以他在大四因为经常性的旷课，所以说他大四下学期他就没有完成他的学业。那时候的话，其实我也求助于公庙。那这公庙的主事者其实他是一个会通灵的人，然后他当时跟我讲说没问题，他一定会回学校复学。那后来还是无解，他还是没有完成这个学业。后来透过超马的方法，然后自己的愿心愿力，后来儿子也回学校念书了。那也即将就是在明年毕业。然后我觉得说，其实我觉得在这边很开心。我觉得在超马你能够很难解的习题，我就会说就能够透过超马的方法，让我们就是难题有解。那我觉得说，其实这套系统真的是让我改变蛮多的。而且我的家庭境的话，我觉得说让我非常非常的，现在是非常的平顺。然后就说，真的是一个顺风又顺水。我们的婚姻就像一个鸡犬不宁的婚姻，因为我们的生肖是一个属鸡，一个属狗，就是会吵闹。我会发现，我们其实用转念营造之后，让我们的夫妻的感情，我觉得说，更加的升温。其实已经吵闹那么多年，其实已经20几年了。那这个姻缘，我想说，那可能是差不多这个时间。那真的是很感恩，真的是遇到超马，真的是让我们自己能够修正自己的习气，然后让我们改变自己，让对方看到我们自己的改变。那我们能够在我们的超马这样子的话，我就说，让我们的每一个人的灵命提升，然后就是让我们圆满这些爱。